要不要你上手？我说看的碟饭有碟嘛？我昨天才想要碟饭，有碟饭没来，好挂了还整你。你看你买挂棍，我那不得挂棍，堵得很挂棍了，你要吃再烧啊！那你来过年耍找点朋友嘞，搞快点嘞！有你不说，你钱多了，钱多哪里省了我跟你。朦胧中有你，有你跟我就已经足够，你就在我的世界升起了彩虹，简单爱你心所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。前世就已经深爱过，讲好了这一辈子再度重相逢。天冷了，我给整个汤，给他扶走了。咋点水呢？必须。哎呦，哎，水嘛，差不多嘛。来，让我挂过来。麻辣鲜香，一点腥味都没来，好吃。哎，我满意了，你我加点生活味嘛。那我夜晚才叫碟饭再来吃嘛。哎，不好弄，你看我碟饭冲进1秒钟。不急，这件事情我来就知道，你管啥？